把这3000万退回来，或你全部再走。日本客户在会议室咆哮，翻译着脸色惨白。我坐在对面，视线盯着那台发出微弱异音的电暖器，心里却异常冷静。我们不退钱，我们找回信任。2016年的东京冬夜，寒风像刀子割在脸上，仓库灯火通明，几千平的空间堆满了20万台电暖器。原本是外销巅峰的荣光，却因2%的马达异音率，演变成一场足以让公司倒闭的生存战。我们没有选择逃避赔款，而是带着团队连夜飞往日本。整整45天，我们在冰冷的仓库里一箱一箱拆，一台一台捡。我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，这不是在修马达，是在修补品牌的灵魂。从起初的愤怒抵制，到后来客户被这份坚持打动，甚至派人加入反攻。那几百万的维修费成了我们最昂贵也最值得的信誉学费。3000万的危机最终换来50年的口碑。品质是企业唯一的生命线。您还在为产品良率心惊胆颤吗？选择是品质如命的合作伙伴，让您的品牌在寒冬中依然温暖人心。